那虽然西方极尽一些所谓的嘲讽哦，但他们不讳言哦，在这过程当中其实是更深层的看到一个所谓中国对于世界所造成威胁的问题。所以一方面大家又调侃轻松的在谈论中国，另外一方面他们的确也产生一些担忧，认为中国的确都是世界各国全球所面临到的一些挑战跟难题哦。我们想请教一下老师哦，您怎么看待这样的一些状况呢？好的，其实呢，这个很多人嘲讽中国呀，其实主要是嘲讽中共，因为他的行事风格呢，让人觉得非常的不可理喻。中共大家可能很多人对他的就是有一种莫名其妙的期待，包括在台湾呢，就是蓝营啊，包括很多这个亲共的甚至泛红的人士，他们觉得呢，好像是说你只要给中共一点时间，中共会变好。或者是说呢，你跟他做生意的话，他就会去遵守一些国际社会的规则。但是实际上的话呢，我们理解中共不能够把它理解成为一个普普通通的政党，我们一定要清楚，中共它是一个犯罪集团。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啊，比如说中共自己他就报道说习近平上台之后取得了非常大的成就，什么成就呢？其中一个成就就是刚才主持人提到的反贪。中共呢，大家知道它是一个政治结构，是一个金字塔结构哈。最上面现在是7个政治局常委，然后下面的话呢是这个政治局25个人，再往下的话呢就是中央委员200多个人。那么这个习近平就讲，他说在这个18大的时候呢，习近平上台之后，光中央委员就大概清理了将近10%的人，就中央委员跟中央候补委员，其中有10%以上的人的话是属于贪腐分子。这个并不是我们的数据，而是中共自己的数据，等于他们就是被这样清除出党。刚才主持人也提到的，其实中共本身它各级这个官员的话，大大小小的话，他都是贪污犯，因为他如果不贪污的话，他很难在这个体制之内生存。就是大家都很贪污，但是呢，如果你很清廉的话，你就变成了体制中的一个艺术啊，大家都去唱歌啊，去 K 歌呀，大家都去这个就是黄赌毒包二奶啊什么之类的。如果你不跟他们同流合污的话，大家会觉得跟你在一起没有安全感，是吧？你很清廉，所以呢，你就凸显出这些其他别的人就显得很坏嘛。所以中共这样的一个集团的话呢，就是它如果大家把它想象成为一个犯罪集团，你就会知道它是不可能改好的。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假如说，如果中共现在开放了这个言论自由，开放了多党选举啊，开启了这种政党轮替，开启了这种民主大门，那么我们就可以知道，中共50%以上的官员都可能会去坐牢的。就像中共自己现在抓了10%，都是有选择性的这个反腐，还是在中共中央委员这一级别。中央委员的话，相当于大概是省部级的官员嘛。那么，如果他真的开放了这个言论啊，这个司法独立啊等等的话，那大部分中共官员都会去坐牢。所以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他怎么可能主动的，就是说把自己置于那样一个危险的境地，是吧？身家性命都保不住了，财产都保不住了，什么2奶3奶都保不住了。所以呢，他是不可能改好的。我觉得这一点，台湾的各位朋友呢，一定不要对中共存有任何的幻想。那么，大家嘲笑中共的话，是因为他的这样的一种行事风格，哈，就是战狼外交啊，什么其他别的这种非常不可理喻的一些做法，包括强制清零啊等等。但是呢，之所以就是说大家觉得中共是一个他们从未遇到过的难题呢，就是因为中共是无视任何规则，任何国际上的规则他都无视，他跟别人的任何承诺的话，都可以翻脸不兑现。比如说香港国安法，明明是1984年的时候，中英联合声明已经规定了，就是香港除了外交和国防之外，归于这个中央政府来管，其他别的这个事务的话，都是由香港人自己来管理的。但是大家可能看到，这个从反送中运动以来，包括这个香港国安法的通过哈，就是等于把香港的自由全部给剥夺了，甚至很多的这个媒体，像这个苹果日报啊、立场新闻呐，就是被强行的关闭，这个在过去是不可想象的事情。这就说明什么问题呢？就说明中共从来不遵守任何他曾经做出过的承诺。这样的话，你和他之间就很难打交道。他今天跟你说这样，明天的话他就不算数了，所以你跟他很难打交道。不光是香港，像新疆问题啊，这个包括现在防疫这个强制清零啊、战狼外交啊等等，就是他所做的这一切跟国际上的这种通行的做法都是不吻合的。所以呢，其实我觉得欧洲，或者是这个美国这些西方国家认为中共很难搞，并不等于说它很强大哈。当然，就是大家知道，像朝鲜也很难搞，是吧？也很难对付。虽然它只是一个罪尔小国，但是它也很难搞，是因为它不遵守规则。也就是说，它的行动呢是不可预测的。这就是为什么大家觉得中国是一个前所未有的难题，主要原因就是它的这个行为方式的话是不可预测的。